头发怎么了？哎呦，客家粥汤好冇看过？我以为食过系吗？我不应该 Q 的。咱最近会做嘅料理系，香料炒手瓜呢？那正峰哥是用对嘴型吗？被你发现了啦，我讲出来啦。就那个向前你就看到冇强人甲白强那样，真的不一样哎。金贵点哦。哦，卡比耶，你看你意见吗？有。信号耐力柱子你。130度。啊，对。那一笔那一笔。不失礼貌回答。正峰哥，你是讨海人吗？小时候是讨海人，真的，我看就知道。我们住在海边呢。怎么看的？有特征是不是？因为在这边有80%都会讨海人。小时候是几率的问题。啊，你要辣椒是只靠种的吗？嘿，嘿啊，因为有时候该不会就会就咱小辣椒，很顺，一直在甜。你要就会种嘛该条路的啊。太阳能电厂。就是你，就是我遗失多年的干爹。吃得到海味，吃得到健康，吃得到老婆的爱心，吃到老婆对，什么海味？这个温度就是一徐哈伊哈200分贝就差不多了。起泡泡就可以了，不是手指起泡泡。真运动派生啊，某本正峰哥吃到我。啊，冇这样，正峰哥写个头马豆吗？哎，用台看就写到手感哎，那个口感吗？有，可是我们没吃到呢。哦，没关系。那兄弟，你这个发型像什么？像什么？愤怒鸟。侧面看一下，真的好像。然后就。劲煞漂夫，像杜甫，当然有会发张伯谦不公，还主动那一盏去某人茶，我们都会。台干不记得，哎，你啊变做劲煞风哎，稠不捏。等下用等一下，出这个油要够，这个油一定要够，不然它不会起。你那么学徐师傅的，你要买个椅子啊。加油，应该10桶啊。Hello， 各位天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有薯坤，一家之主，我係面主，我係白強。今日呢來到苗栗嘅中南。哎呦，中南哦，尤其係兩個蔬菜哦，之前有攞一個哦。有啊，你頭髮怎麼了？哎呦，客家粥湯好冇看過？我以為食過係嗎？我不應該 Q 的，很尷尬哈。因為是因為來到竹南就變這樣嗎？又來到竹南了，哦，本哦，我哋嘅竹南嘅向前面就看到冇強人甲白強那樣。真的不一樣哎。金貴點哦。哦，卡比耶，太仔。好啦，馬上嚟先有分享到今日嘅師傅，分享到嘅係劉謝林劉師傅。大家好，謝林。盧子明盧師傅，大家好，我係盧師傅。啊，今日頭南冇買變化嘅嘛？傳豆，總在全國嘅風采。真的，看側臉給大家看一下。又染刀嗎？台卡同的嗎？有嗎？側面有哦，側面。等一下的來賓也要問同樣議題。好啦，馬上嚟先嚟分享到今日嘅鹹水炸，我要做呢係表姊妹哦，分享到嘅係燒蝦子、老煙皮子，分享。大家好，咱是今日分享到係兩公婆嗬，林俊峰、林明玉。來，分享。夫妻裝哦。哇，整年嘅都用心喎嗬。請教一下，嚟到中南嘅特別有乜嘅好教好料嘅做樓太手機係？永豐工藝。龍鳳橋嘅五角嘅特別，我們志榮師傅傳堂就都給啊嗬。嘿，錯。還有乜好料嘅素菜冇？干葉子神，干葉子神，你都在帶小朋友，全家都可以去那邊走路散步。對，等候料哦。餐飲生意都在。假日之聲。唐講安用啊，還有問題我問一下咱水啦。其實呢度嗬，仲咱要當到好搞好料啊。啊，先問第一題最重要的，今天主持人就單刀嗎？他看了一下正峰哥，正峰哥第一染刀啦，好冇？啊，請你問一下，其實今日講到嘅龍鳳港哦，還有什麼特別？譬如講，有採地嘅習俗啊，傳統有買有東西做得老太嘅講下冇？體育講加還有捧龍。哦，長夜十六間有幫流，還有元宵節的時候，就會從苗栗試下到邊嘅幫流共用嗎？共用。哦，剛才睇講到一個龍鳳五講呢，唐講有到邊沒有用頭擺這種千古的方式都係種誒，就台北有個到邊沒有結個sắc布哦。好，所以哦，其實你下後咪做啲調過哦，動作嘅發通，去感受一下頭擺影哦做嘅千古嘅儀式嘅風雪嚟。冇，有冇叫用嘅一個種嘅份方式係行開遊山嘅環境呢？唔講呢，馬上來看一下。
第一出料理來到中南會撈海產有關係冇呢？來看下係嘛？家下民俗節就謝謝讓大家提醒一下咧，去到竹南後就聽我食嘅東西就係手乾呢？手乾咯，我最愛耶！而且你條白沒有哪樣嘅來編發過料理啊？是啊，尊名是福州的嘛？沒，是我上面是你確定是福州的？對，然後捲進去，塞什麼東西去嗆出來，很好吃，對啊。好，馬上嚟分享到幾乜嘢啊？手乾的牛肉，分享到嘅係鐘永福、鐘太哥。歡迎。鐘太哥，動算。來，攞大家講一下竹南嘅手乾。來到中南面聽是海產嗬。錯，一聽到說海產錯，哎呀，他拄好係手乾的時間嗎？你一般吼，你收乾時間差唔多5天到5節開始開始油，都淺淺的來，吼，過來都過太多，都淺淺的食。當然有去做過呢，今下喺四川的出去嗰位按布頭去種嗎？即一般了，你收乾係葉20條咁樣沉到海底嘿，所以講做了收乾嘅下吼，有燈光的話吼，該它就很機漂亮燈啊，吼，很漂亮亮，它會停個火啊，會爆個火，就一下就流起來。錯，而時間到就剛剛變亮誒，有冇？時間到亮誒，變啊它那個帶路的機燈就放在王尾後面，那個小管有個小管佢都會照到個亮的地度。基本應該談講吼，即係定製漁場是有到竹南還有另外一個蔬菜油吼，台灣是有兩種。應該每一檔都蔬菜都有，因為老嘅唔用冰到固定的蔬菜。錯，定製漁場也是有，它那個像是迷宮一樣，哦，那個魚啊一直印球啊，吼，球都喺迷宮嘅下吼，都會一個王尾嘅下動態嘅王尾哦。就是一網打盡的。沒有一網打盡，它就是在那個迷宮那邊在旋轉。哦，在旋轉啊，時間到了，潮水到了，像一般 VA 定製完啊，佢都出去數苗誒，都數起來，都會往裡面嘅捉起來安尼啦。所以那個民俗節跟他講嘅葉料唔好買強龍吼，因為佢係靠保護環境嘅風險啦，比較保護啦，不會去過度的泛濫的捕抓。錯，定製漁網就苗栗、新竹。這一帶都有。有個手乾呢，拄好咧，係最對時嘅貼片呢，用來到有個中南嘅一條好好啊，試試看呐，可以下地度用嘅料理係乜嘅？好，來，哇，係沙西米嘅嘛？來，哇！兩蛋上係 Q 嘅，你係凍切嘅，咔哧哦。那新鮮的就是這樣啊，都係安尼啊，新鮮的都係安尼啊。太好吃了！好食嘅手乾啊，聞一下風水，又好食嗎？好食，還在咬，超好吃。才聽英聞一下。凍好食，凍好鮮哦。凍好鮮啊，夠了。凍好鮮。大家都講一樣的，到底是有多好吃？超級好吃，真的好吃，新鮮就好吃。啊，現撈的都係安尼啊。新鮮有氣就好吃啦。三日下是好靚喲。好，今日嚟到中南面島邊，一聽我用下奇節海產手乾嚟了，編發料理，馬上就嚟進行第一關挑戰嘍。福卡好明星，大家家庭都有算係自家嘅好明星。用最低限天嘅時間地度，用菜地嘅指定食材，做出自家嘅素路菜。到底哪家嘅面試會較上癮呢？準備拿出人嘅好本蛋，一家之主上菜嚟。好，來看下嘅第一關用手乾嚟編發風吹帶來料理係乜嘅？用西炒手乾呢？咩炒太倉哦？唔係，炒手乾嚟哦。看一下，咱最近會做嘅料理係香蕉炒手乾啊。那正峰哥兄最嘴型嗎？被你發現了啦，我講出來了。我們正峰哥今日哈音啦，我們今天就是開啟讓他國語特權。冇問題。好，開始㗎，有信心冇？有。好，馬上就進行比賽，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。好，搶開始咯，開始。馬上從這邊來開始哦。來。啊，從哪做哦？時間丈夫會猜咯。勇敢認真做，做還有到啊，都會同你哦，哈。你要先殺過咧係哦。用手法哦。
哦，用它的丝才会比较不规则。里面该富也没那太嘞哈。潘呢？平常时燕萍姐，你去走嘛该条路诶？有摆多市场。哦，都市场卖嘛该？卖手环哦。卖姜黄。是不是都竹南呀？到边不卡动接色都可以散？有啊。因为对客家人来讲，其實無按接色都可以散。做嘛個今年做個薑嘛係弄嫩薑啊？呀，嫩薑。又是季節。我嫩薑嘅季節就冇發作，而家要嫩薑，你是用嫩薑啊。你不要保養誒，小下子保養誒係嘛？燕萍保養誒。好，有看你節目嗎？有。真勁啊！請好哪位主持你？一打直住。哦，對。哪一失禮貌回答。現在發現到燕萍姐有小心機哦，因為佢兩套菜係按照個薑絲炒手工呢，可是。你們還準備甜椒？對，這是我們的主角呢。它是配角，所以這意思係講，就是我們的菜，他們還另外加了一種嘅薑絲。要拿水滾咯，係同東西嗎？好，我們等下上到這來哈。好。哎呦，你有這切法係嗎？嘿。切法就買個小撇布做嚟教大家嗎？這個咧示範一擺啊，示範一擺。我還發現到幾老個皮吼白睇咧哦，那個外面的皮先不要的。要炒一些咁牛皮哈，裡面都好食啊。我卡杜曼你都會煮啊？我們看愛自家煮啊。我想講款是款出來啦。姐姐係做，哇，好厲害哦！我咧，但是個如果切個甜椒，咪切到凍醬啊。真的，對，非常厲害。當助手，為咗今年要準備一下啦，練習一下。正峰哥，你是討海人嗎？小時候是討海人，真的，我看就知道。我們住在海邊呢。怎麼看的？有特徵是不是？因為在這邊有80%都會討海人。所以幾率的問題。你有辣椒係即刻種的嗎？係啊，因為有時候該不會係竹南小辣椒？很順，一啲咧甜。人家就會做嘛該條路的啊。太陽能電廠。就是你，就是我遺失多年的乾爹。這個溫度就是一熟下以後200分貝就差不多了。哇，好厲害哦！我咧，但是個如果切個甜椒，咪切到凍醬啊。真的，對，非常厲害。當助手，為咗今年要準備一下啦，練習一下。正峰哥，你是討海人嗎？小時候是討海人。真的，我看就知道。我們住在海邊呢。怎麼看的？有特徵是不是？因為在這邊有80%都會討海人。小時候幾率的問題。小時候跟家裡有出去討海。真係，看歌叫看歌啦。要捉歌掃過嚟嗎？有抓過的？沒有。海釣還是海釣過？沒有，是跟着他們就是看歌而已啦。哦。用切發機哦呦，他還把那個長長衝衝的部分哦打結係嗎？打結了。打結，我倆水滾啊，因為表漢。還有東西冇切嗎？哦，好。燙一下就好。哦。你要撒個須就會加米汁嗎？加一點啊，像狗血，有點啊，係每兩位就聽。做我們的吃夾草，會有出手甜哦，會有一些甜。好，等下張都正來咯。好。哇，可是有香哦。可是來別香了呀。哦，他們還有準備客家之寶七千叉。對。平常時都冇卡都有煮哈。有。燕萍姐看你節目最好看的係乜嘅那部分？這切菜。好啦。然後有小炒類的，有一點點的辣。這樣子。你是講唔會驚哦？唔會啊。好厲害，果然係媽媽呢。你有辣椒係即刻種的嗎？係啊，種啊嚇。那麼嘅。用辣椒。因為有時候該不會就是竹南小辣椒？小辣椒。很順，一啲咧甜啊！差唔多會好嘅係冇？差唔多。馬上看下啦。呢個係淨土凍雞呢，竟然沒應過凍雞。我們今天正峰哥是主廚哈。好菜來放進去。哇！你家就會做乜嘅條路嘅啊？我做那個太陽能電廠的。就是你。就是我遺失多年的乾爹。大家看一下吼。
锦凤够好煮菜哈。哦，刚刚正想讲，他的左手都不拿着锅铲那个锅子的。阿哥，怎么敢有尬属营地吗？这样子啊，让植物不会渴，对，比较不会那么干呐。哦，好大波的应该係蛇波哦。这个是蛇佛小火哦，属于台佛的280哦。哦，我们要调味了是不是？哎，除了尬家，要调味嘞。我加埋調魚外嘛。我加一點點。好。用啲咋，他也不用嘛改。問一下哈，景鳳夠景夠哈，就是工作也是蠻忙的啦。啊，回頭見面。好了，我不跟你聊了，跟你聊那麼緊張。問一下，這道菜，這個是平常豆腐卡為主嘅菜係嗎？係，家常料理最沾嘅。好，差唔多了，馬上來倒數咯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吃吃看那體育館地圖，內部看面試較好食嘞。好，我都會想啊，中南人做位海產料理，一聽都懂沾的，你們兩位又要辛苦啦。對啦，那吃吃看那風吹嘅。總澎湃哦，太尬的吃吃看啊，很明顯感受到我們這一組要超多的。哦，來，真緊要辣凍嘅，凍起啊，就覺得唔同很難好。凍起嘅，之後食。要切。因為我家下薑吼，加手感會辣辣，結果會因為配到間爆色筍，還有個甜椒，所以繼續綜合一下。你覺得怎麼樣？不錯，味道蠻入味的。好，大家食飽了哈。哦，還有繼續先呢。哦 ，OK， 當然是兩隻。哦，我哋個手感因為要切個發，所以叫佢研起來、丟起來咁樣。攬水做嘅很看，金光閃閃。哦。老街下吼，種台嗰個拿出來嘅恐龍車啊！真的懂論呢，又個切又個切又個切，很清爽。配色咪配得動吼，又黃色又黃色又青色，還有白色的。而且切花好像比較好咬。姐姐吃了樣辦？我說，凍起啊，起之後食，起之後食真嘅。我們自己講一下，自己覺得嘞。那其實切法咬好好咬，味道好又落地。吃得到海味，吃得到健康，又吃得到老婆的愛心，吃到老婆吃什麼海味？好，緊張嘅時間要倒流，馬上呢就先來搶謝林師傅搶本分數。哇！好，兩下看一下陸子明陸師傅，2分呢。給我一個交代，要去文具店哦。我真的很對不起兩位了哈，因為你今天你那個修根啊弄得太大了啦，應該要用切的，那應該用切的，唔好用薯巴，用薯巴又加口感唔會差，放在調態地咧，還有米是平平沖一啲啲咧，咧很清淡的路線，不過整色適合米是油。cái số cái này thêm nhiều出來，一兩邊冇講當沖嚟嘅，一般嘅辣椒味道，cái米是甜啲嚟啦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整體來看哦，你一道嘅配嘅東西係記得個，嘛個芡呢是盡量配嘛個芡呢，可能唔會按咁多東西好慘啊！你一配落是甜椒，然後豬骨咁樣配落，佢切太細的要嘟吼，然後你一道係要起天菜要葱啊，要葱嘅要染啊，要嘛個配咧是咪冇按醬嘅看伊咧係冇按醬，還有你一道是係講辣椒向左邊。用咗表面咯，後辣就會傾過其他梅頭嘅。你一道用其實好淡，但係佢可能是不用啲染，不用啲湯，所以食到咧所講係甜梅樣嘅。好啦，有些大手，因為剛才我們太緊張誒，他一次料理上好好的表現，恭喜兩隊得到2分哦。好，最後時間呢，開始係先休息下，後面來看一下謝林師傅帶來嘛4個料理嘅搞太咖喱。總鋪素滷菜。好，又到係謝林師傅，我來搞太起家一個好料理嘅時間咧，有冇料理嘅名係嘛？對，叫人煎餅。哦，手工的煎餅，嘿，是有點像是捏公，嘿，捏公哈，餅。哦，所以今天是聽出嚟餅有餅嘛，係嘛？有餅啦。這個是什麼餅？餅，你係潤餅皮啦。
哦，两两的面皮，啊，还有嘞，俩係手干呢，手干呢手干呢，手哦，干呢，我切到面面，哦俩係五種，嗯，金種，好好，金種你倒落去，啊，還有嘞，馬干魚啊，魚五種，魚係馬干魚。旗魚，哦，旗魚，旗魚醬，俩係鳳螺皮，嗯，好，芹菜，芹菜油，呵呵。啊，切個別嘅油葱，嘿，錯，我用油葱啦，哦，油香，我们雪玲姐标个有厨一听是粉的后色，对不对？这里有雪玲姐朋友吗？有嗎？有你看，全部都有吃过她的料理吗？有。有嗎？有吃过，好吃。哎，怎麼嘅大白攞到苗栗吼，你要不要都是你的选朋友。县长了啊？家長都選不上，縣長。俩演员呢，眼鼻冤，我用一啲又用胡椒粉咯。嗯，标一些辅助混啊，调老。師，這個比例咧？你看俩一碗，哦，俩四碗呢，俩一碗安尼。是不是看你去给他送而已？嘿，你不用动豆诶，反正就做在不用豆。因为今天今天的主食材是手干手干呢，所以手干呢，你一定要不用它抖一些的，这样会这类出给手干的米丝。但它的基底有用五種來做，嘿，一定聽錯要用嘿用五種，我做會用五種啦，唔係做得做手干那個醬來做。哦，因為我哋在鄉下還賣唔到安尼醬。哦，而且可能吃不到口感吧。嘿就是如果繞開手乾，把它打到手干的打醬，還是的都嘅口感啦。哦，只是你哋特別愛mua按到事件出來仲難賣，愛唔係大家菜，愛薯片，愛大家砧板。嘿偏呀。哎，对啊，可是你们太多的，你有没有要按到朋友啊？好賣的線，參加就沙團。哦，我還以為你用那個交友平台嘞。Tinder 嗎？呀，你做嚟手片咯。啊，聽說有安豆好哦。吃哦。介時咧，你講話嗰種係哈，食起來有口感。你要做幾個啊？做2個就好啦。好好好，我要吃一個。哦，風吹一隻，阿蘭吹一隻。好哎，咁樣圓圓滿滿。等下答案的團隊長又有剩哦，咧，又要考考我們咯。要考考你們咯。大家有冇問題嗎？佢做得用煮肉咁樣撈手幹的嗎？做得啦，做得。哦妞妞沒做得了啊。因為好貴啦。那為什麼要用奇異薑？對啊。奇異薑它有它的香氣，第二個奇異香氣當椒。哦。咁係杜好時裝要買哦。嘿，杜紅我做係去市場買。哦。嘿，市場買。啊米有些。係冇講嚟嘅仔雲係點解啊？葱油餅呢？葱油餅。你看凍凍咧？為什麼要凍凍？才不會等一下一炸裡面會脹起來，就會透氣。嘿，讓它透氣。兩面請來嗎？唔是，就凍一面就做得，哦，你要做得煎呢。油溫呢？油溫很慢。過掉哦，要過一啲啲咁，不用啊，落去就灌下水過掉誒。雪玲老師，你加紅蘿蔔是好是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哦。正峰哥應該是小時候就不喜歡吃紅蘿蔔那種小朋友。沒有，我從小都沒有挑食。哦，懂紅懂紅。他很好養的。哎，你又知道？哎，你看他老婆跟他養的白白嫩嫩的。這個沒有一定嘛，就是沒有一定，你就要一定要有戳它的洞。這溫度要多少？差不多。哇，好薄好薄。係好薄，加下就好冰咧。哦。炸成金黃色。阿公應該係問你下溫度哦，這個溫度就是用徐下以哦200分貝就差不多了。一般來講啊，你家裡的沒有人去測試溫度的啦，你就手稍微去。沒熟啦。手稍微去這樣子，哎，感覺在燙手的時候它就有溫度。那是用筷兒啦，用筷兒懂啊，它會有起泡泡，起泡泡就可以了。不是手指起泡泡。真銀東排聲啊，冇本正峰哥吃到。啊，冇正峰哥，你有寫個頭馬豆嗎？啊，用台卡就寫到手感誒，那個口感嗎？有。可是我們沒吃到呢。哦，沒關係。那秀豆，你這個髮型像什麼？像什麼？憤怒鳥。這變態的，真的好像。然後就。不，當然有位發中國先不公還主動拉着去我的茶，我們都會贏的。台卡唔記得哦，你兩邊做硬炸風誒，頭不捏。
阿公应该要问俩温度哦，这个温度就是你修下去哦，200分贝就差不多了。一般来讲哈，你家里的没有人去测试温度的啦，你就手稍微去。没修啦，对，手稍微去这样子，哎，感觉很烫手的时候，它就有温度。那是用快的，我用快动啊，它会有起泡泡，对，起泡泡就可以了，不是手指起泡泡哦。一般因为看用温度计是2个温度啊，你做唔得让人讲温度，让人讲温度的方，嘿，冇当准呐，炸油鑊一定要滾呐，又滾呐。哇！所以2面这样轮流来鋪係嘛？嘿，錯。桂片那来鋪，也係切果之後那來鋪，哪一種好喝？當然有桂片鋪啊，你切果鋪加個地圖的水分就炸開的啊，會香糟嘿，會香糟哦。啊，你那個魚漿裡面有沒有加什麼調味料？沒有，我就只有加胡椒粉，因為魚漿本身就是有味道的。哦，加胡椒粉。鹹嘅嘛？嘿，魚漿本身佢就有啲鹹鹹。魚嘅海魚一定有一啲鹹鹹，你就個病落，而家打探色就強鹹嘅，因為你要打探色嘅。哇，更有裡面哦。見到嚓嚓哦。哇！我聽到碎掉的聲音。可是呀，韓國本買個姜母啊。愛本咩做得，冇愛本咩做得，迄個係冇建議人學本呐。啊，就講唔做食嘅原味，將食得出嚟唔將地度個做乾的地度嘅味絲。不過搶個泰式嘅酸辣醬，做得，該沒做得。這樣的做法跟外面的月亮蝦餅有沒有是一樣的？一樣啊，對，一樣的。外面在賣的也是這樣的一個雷同的。應該是用蝦公醬、蝦醬來做。所以大家究竟是發錢啊？按用其他走死猴啊？可是你像你就要花錢。沒有，我就打電話給劉師傅啊。要花錢。外面賣月亮蝦餅很貴，很貴，看起來這樣好像食材非常的簡單又便宜。對，這食材很簡單啦。像魚漿市場也都買得到啊。對，買得到。在指定魚漿。不用，你魚漿市場有賣的魚漿你都可以用。一般的魚漿就可以。對對對。哎，切枸杞和烤牛肉好好吃嘞，更好吃嘞，串燙的出來嘞。哇！好，本體又可以係。完成，手乾呢，煎餅，按樣就好食咯。嘅數個你煎餅，那組隊勢度，馬上就要出題目咯。好，係對出題目哦。中南當年的5月節有幾項嘅社講嘅法通係乜嘅意思？喂 ，A 表達慎重追遠 ，B 祈求地方平安。你要先哦，社講中別差太多了吧？好，先來猜拳，不要排隊，來，去哪？順風哥是拳王哦。而且先握手是不是？箭斗，箭斗石頭布。哦。先來睇下，呢個先來答，而且呢就答案 A 也係 B，A 也係 B，因為選 C，選 B，那這樣我們可能吃不到煎餅的呢。做得選 A 題。哦，你俩導致都選 A， 我是現在 A 啊。好啦，到底答案係 A 也係 B 呢？答案係 B， 社講係中南5月節特別的風俗，係中南有中港海的慈玉宮媽祖，帶着竹南鎮內大小廟宇陣頭出巡，將孤魂野鬼趕到中港西出海口，並祈求地方平安啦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哦。趕咗個孤魂野鬼啦。你擺咗來參加過，那睇下要參加過冇？有。有哦，我要參加一擺。應該剛才看到題目嘅徐姐還想講，這個西港不是很大工程，每個人都拿刷子要用寫。唔係，呢係層頭，當到層頭，嘅湯嘅慈玉宮嘅蛇路嘅，到嘅海口嘅邊去，
哎，喊白吼，你不要看这个啦，我觉得你刚刚念的比较顺。黑啊，那这个就不好意思了啦。切入正题，切入正题。真给东派生啊，某本正风哥吃到我。我只用正风哥，因为写个头妈斗吗？下面的生态也可以分你们。健康啊。现在有放一下下，应该没脆口的声音。哦，有人在烫多嘞，在烫多嘞。讲真的，这个老嘅泰國式嘅下公邊冇用，因為我們要加客家油葱煮落去，好，跟住客家米湯。你啊油葱油皮你係啃出來，我哋就是梅頭穿凍乾梅，全係客家元素啦。唔錯，月明姐知道咧，很香，好吃，又脆脆的。而且蒸雞唔是5分鐘炸就很夠了。回家自己做。哎呦，台卡就写到手工哎，那个口感吗？有。可是我们没吃到呢。哦，没关系。再来一片啊！好，他说再一片。续片哦，续片。而家呢，蒸完同三條，睇起來呢都不卡做了吃做看呐。中講呢，而家搭烘料嘅看我加碼都做得，像阿有講到加豬肉啊、牛肉啊都做得，看你中意嘛嘅。好，可是呢，紅吹。認真嘅師姐然後實際講係話，但係我認真嘅，因為剛剛你調前藍水得到2杯，紅的，你要拿出真正實力了，好嗎？好，馬上出來進行水杯米館挑戰。我係太宗譜，用最運用接力嘅方式，就自家嘅口味，做出自天嘅菜色。喺之前都唔知接力順序嘅情況底下，兩嘴係咪會因為太緊張嘅，撒亂紛紛麼？到底哪嘴仲係真正嘅一家之主呢？你誰來上菜了？好，呢個係料理接力賽嘅時間咯，會緊張嗎？一啲啲。你最冇想抽到哪個？其實就係提這個啦，因為大白觀眾朋友全看到白腔啊，就係切菜啦、切蔥啦、切姜媽啦，看膩了。看膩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。大概。兄弟，你這個髮型像什麼了？像什麼？憤怒鳥。側面看一下，真的好像。然後就，對，先來看一下，今日料理嘅係乜嘅菜？你嚟煮嘅係金沙豆腐。金沙豆腐，當然有位發張博謙不光還主動那一盞，就我哋查，我們都會贏的。台港唔記得哦，來兩變做金沙翁誒。抽不捏。好啊，那我們先抽好了，好不好？之前想要煮那隻棒子，給聽哪個棒子咧？要炸。好來，1、2、3。哎呦，提上改了，哎呦，哎，做了孫先發提上改就是負責盛盤嘍。吊啊，重盤安喲。我們瑪莎好，比較運氣比較好，嘿，瑪莎。阿公來，幫我選一個，等一下我的順序。等下你上辣起來喲。好，你要選哪一個？好來，1、2、3。兩百個。Number 1。張博謙除咗佢最上嘅。切豆腐啦，嗬。切豆腐切好唔滿切啦。切鹹卵。做得 OK， 馬上出嚟進行最杯米館挑戰咯。料理接力賽，啲客呢全部都超天 V 嘅，馬上嚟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。先來看張博謙表演一下切豆腐。啊，佢係切豆腐啊！不敢靠近，好，可以靠近。佢係切豆腐。好嘅，一排呢都當過。大師的姿勢，太看得起他了。哦吼，對半切過去。等下，我們今天用的是蓋卵的豆腐。那我們用砂鍋也係用煎誒。用煎誒。哦，洗豆上豆做得好。因為水母哦，我都會切，該像正方形那樣。塞豆腐。因為好。你喜歡吃豆腐嗎？我怕你變成豆花了。吃嫩豆腐。哎呦，正峰哥好像在嫩豆腐哦。我講，他們兩個17歲就在一起了。真假的？學生的時候嗎？學生就在一起了。好，良好嘅好，張博謙要來表現慳卵嘅切法哦。金沙哦，一卵拍落卵方外分開。時間哈。看到味道咯，吃見味道咯。忙啦，哦，好想直接吃哦。這這叫是不懂喊聽聽。豆腐卡有懂接觸要吃料理嗎？有。那今天不要以家裡的標準來煮，
因为有张伯谦加入，这个一切要用更高的标准，要用对随缘的标准就好了。真的看起来很专业，很专业。就这个拔蛋动作吗？不是，刚刚切豆腐那个就非常好，因为我对豆腐有特别的偏好。哦，好，你要丢豆悠悠哈。啊，悠悠。冇进步就懂的，张伯谦。冇健康啊，因為排泄呢。哎，你款碰瓷啊！哦。还好吗？先逼掉逼好了，因为切断呢。那一刻是煎豆腐嘞。豆腐煎皮要用长方方，好酱。迄挺紧张，切都按用太细吗？有的给烂太来都冇见。哦，因为我们上一关就会因为太细本地挑粉呢，千万不要忘了。伊那道是先用咧拌豆腐的拌豆腐啊。今日要用几多粒含卵呢？3粒 ，OK。干牙给乱拍。乱拍了乱绑啊，分开了，分开。可是对，要分开了，因为金沙应该只有乱绑而已哈。蛋白放一点点，它的咸度会出来提一点点味道啦。要磨很简单的，剪下豆腐啊哈。剪豆腐只要懂这音。对呀。係叫煎過嘅，佢要凍到係好處啊。誒。差不多卷米頭，而且你有不用漢堡菇哦，而且漢堡菇超大隻的。好，差不多誒，等一下張都做來哈。我提禮拜切三國興嘅甜椒的哦，該下這告來誒。要先這樣子斜切。老師有這種滾刀縫切嗎？然後你要那個剛才。有這種切法嗎？啊，聽醫生，那叫聽醫生係嘛啥？哦好。3、2、1。時間到，聽醫生。聽醫生係乜嘢？這位先插過一下。那這個要加鹽巴嗎？你死哦！不是緊張，甜的啦，不是緊張。我們過去你會不會比較不緊張？好，我們先過去一下，等下讓多多來。好。好了。我們這邊很和緩哦，因為我們的秀霞姐很緊張。很抱顧哦。記得給她聽呢。哎，這個為什麼這樣炒？啊？金沙有先炒。等一下，金沙不是這樣炒吧？要必須婆啊。等下用醋。這個油要夠，這個油一定要夠，不然它不會起。你那麼學徐師傅的，我要買個椅子啊。沒去壓匙筒啊。他說你們的太淡，我們的太鹹。是有一點太。我再用腳拼它了，我們攪拌在一起好了。我們的秀霞姐很抱顧哦。記得給她聽呢。哎，這個為什麼這樣炒？啊？金沙有先炒。等一下，金沙不是這樣炒吧？要必須婆啊！有一些用到豆腐蛋糕的那哈了，角的啦，豆腐冇弄出來哦。可能係上水件啊，拼下啦。這個是豆腐那剩料魚的那個咩？不是啦，你兩就這個那個亂風用一角咧煸啊。用夾子夾起，你們這個什麼豆腐會不會夾散？不會。要不要先把那個鍋子都拿走一下？然後豆腐。你佛一下。哦，聲音。不是緊張，哎呀，料理就是要快樂。有歡喜冇？有歡喜，阿爺一天好食的呀，哈。我都唔點用住的。是找你這個意思來煮法，都冇法煮出來咪係啊，找這個飯魚的方式煮。我剛才金沙沒平庸啊，再怎麼樣都比我第一集好啦。我攞幾塊起來了哈。其他還有東西冇切嗎？好像切的。蒜頭蒜B。蒜頭先邊。我可能火關體好，火關體等佢切好人嚟。燕萍姐，你做得講誒。啊，等下該亂拍會加嗎？一點點，不要加太多，這樣才會有一點點的鹹味。哎，冇開火，安教授。唔用下意。做得。重拍啊。好，不記得冇人緊張啊，我哋過來。我們互相給壓力一下。哦，開始煎豆腐咯。哦，先裹粉哦，先粉哦。好專業哦。美玉姐，其實你是廚師吧？對啊。我不是。啊，這樣油裹粉會吃起來有什麼差別嗎？煎起來到時候會好
金王好酱。哦，我们姐姐比较不喜欢吃甜油，嘿嘛。嘿，因为从小是冻油爱冻酱。哦。嘿，强咸强油，所以爱家煮东西好烫，烫好，对身体好好。哇，这样子每一块都要翻6面哦。不要紧张，我紧张，我紧张。没有讲紧张。加一点油吗？很爱只加一点油哈，文啊。哦，对，可以拿。对，安尼滴点是对啊，等一下再看哪一个要补充再见它。对，聪明哦。哦，我说第三个啦。本页的那个金黄放。还没演戏演。快。我来。4、3、2、1。哦，阿哥反应。啊，换我。哦，来。所以跳下是会讲伊先放肆的这个就，莫紧听痛苦啦。对，一定要煎到哦，一定要煎到哦。等下用。等一下，这个油要够，这个油一定要够，不然它不会起。好，自己加油。你那么学徐师傅的，他们可以理解啊。去鸭子桶啊。等一下，一定要给它起泡哦。哦，用辣椒吗？加一点。自己加。好，那你过来看一下哈，来看一下。然后，等下走到嘛该进度嘞。不错了。走好嘞啊。差不多嘞。好好吃哦，好吃哦，做得喽。环球咱美剧动好。葱花。葱花系嘛个需要的表。呀哈。好嘞。哇，你们进度太快了吧？板豆腐、板豆腐、绕盖软豆腐。我们好了。口感不同了。口感不一样。咱就出该挑个杏鲍菇内容哦。又表妹吧。我们在差不多诶，差不多。来先看一下冷水。好。你差不多了。已经做得了哈，摊到了。该下系不用该嘛个香菜，还有葱了系吗？葱啊。哦。你有吃米线吗？做得了。你有胡椒粉？我们刚刚有胡椒粉吗？胡椒粉啊。他暗示这么多次就是要。哎，用个意思吗？滴了。刚刚是有加调酒系吗？一点点。哦。怕太咸的话要加一点糖吗？不用。好，准备有倒数了哦。好了，哈，大家都准备倒数咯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等下就要看一下哈，到底今日台中府系嘛啥咧？好，那个检查跳舞呢，观众朋友可能都电视机前面看到，就上回来接下来示范呢，因为金沙豆腐人人爱。对。可是呢，他家跳舞又冇同样咯，现在吃款凤跳舞。凤跳舞。风吹的跳舞。记得含有杏鲍菇的哦，哈。对。增加口感。哎呦，非常香哦。跳舞就用同好吧，冇板跳哦。因为那个咸系板豆腐哈，它口感好扎实。而且有加杏鲍菇，冇叫我去有加吼。我应该咁讲吼，加个杏鲍菇系真经动聪明诶。因为口感真的变好多哦。对，杏鲍菇有满意吗？有哈。好，你下完成一下蓝豆腐。好。那你的牡丹肠就该金沙美食，还有加个香菜捞葱了哈。系。你都系两地哦。系啊。入口即化，景凤跟我刚才讲，有一句话很好笑，你刚才讲嘛？太咸。太咸。他说你们的太淡，我们的太咸。是有一点太咸。我再用屌凶他了，我们搅拌在一起好了。蹦翻啦。那是要蹦翻某年大江生。然后我们再蛋炒去的。可是跳舞没见到董后哎，董敦。懂满整是切的没有那么好啊？是吗？对，切的不是那么。切的部分还可以吗？切的东。你还是讲店，你还是讲店。好，紧张的时间到了，到大家嘅睇起家都好嘅，嘅检查跳舞乃做资料看满师傅嘅想法咧，马上先来抢谢林师傅抢分数。你看嘛，哎呦，并购看嘢了哦，看一下卢准备卢师傅。3分哦！谢林师傅抢公平，不用骗住了，拢同好色啦，拢有创意啊！哈，你片呢，米丝有较重一些些，唔过加香气，
含咧无咧片咧上议案吼，他其个金沙个乱网无逼出个较油一滴滴咧，哦，其个逼较油一滴咧，其可能做要本来做要徛徛排了。啊，你啊片呢，你啊片油逼到，不过讲米西无安错，不过。我喺现在用水来讲，我喺现在你啊水比粉酥较高一些些咧。阿炳哥有嘛个冇强人嘅想法冇？其实可能豆腐的部分，伊片伊系用咧拌豆腐，伊片用咧鸡蛋豆腐。但是佢咧系讲伊有用家嘅粉下去，哦，一点都是会做咧酱。你啊到好咋说？你嘅切到太细咧，所以你用到嘅睇下问题就。莫按斤重，切到嘟嘟好太细的，下去煎就好香滚。啊，其实你遐拌豆腐会比起咧鸡蛋豆腐效会做介酱，就是真落见到斤重个哇，斤重的啦。啊，外头做嘅好咸，系咩？因为外头嘅乱拍甲冲多咧。系好多，还用到可能要个调油，但系讲咧，就系豆腐下做应该出咪崩盘啦，系咪崩盘？今日見咗必須呢成績已經出來嘅，藍水得到3分，紅水得到1分。恭喜！貪彩啦！啊，恭喜藍水今日做得到3片跳嘅加彩機，恭喜！紅水咩檔好哦，得到一個多功能嘅料理包，恭喜！好兩下問一下吼，介下那道獎金吼，笑容滿面嘅阿姐吼，美玉姐都嚟講講下，今日來參加吼有乜感想冇？其實我今日來參加，前2日當緊張，只不過要先注意下情況呢，太謝哦，很棒，動好，你實力展現呐！啊，正峰哥可不可以跟大家講一下今天參加的心得？非常棒的經驗，現場第一次。這個節目覺得非常好啊，男女主持人都英俊，然後美麗師傅的手藝也非常棒，很高興參加，謝謝。哇，一開下講到英俊美麗嘅師姐，我就想，難怪可以得獎。好啦，恭喜！謝謝。好，小夏子老太太講一下，要不要參加心得？今年董緊張過嚟，很好這個節目。下一拜來就冇緊張啦。因為下拜第一拜的。第一拜就第一啦。對。恭喜！謝謝。好，建平前面老太太分享一下，要不要參加心得？董歡喜，至少我們有體驗到這個一家之主的這個活動，希望大家也踴躍來參加。唔錯，什麼嘢哦？這個見到呀！啊，今日安歡喜終於來到中南嘅特別，識到睇自己好書，而未識到要睇啲當好嘅開曬。古時候呢，就係樣，不過去到呢特別識菜題嘅就係最佔地位哦。係啊，唔單止係識菜題吼，我們要青菜題嘅咬音哦，還有哪位音樂東為主菜，東好主菜，夾夾嚟報名參加哦。冇錯，一家之主就等等睇自己強下來挑戰，一家之主，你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